这个鸟可不是一般人，虽然它体型只有2毫米，可是却长着一双翅膀、2只脚，还有着人类的五官。年满50岁没多少年的男人一直没有孩子，于是直接就把女孩带回了家。其实女孩是天上的天使，由于失足掉落到地上，只要女孩点赞加关注，就可以重新上天。男人老婆看到女孩后，奇怪地问：“这是什么物种？像人又像鸟？”于是老公给女孩起了个名字——鸟人。妻子赶紧用擦脚布垫在篮子里，给鸟人做了一个简易的床。看着这么可爱的女孩，妻子忍不住想把她占为己有。我一个变态都觉得变态。她用手指沾了沾水喂给女孩，女孩喝水的模样，别提有多可爱了。第二天，女孩已经1天没吃饭，妻子马上拿来宠物奶粉给女孩吃了第1顿饭，接着又拿出崭新的洋娃娃，去掉上面的衣服，给女孩做了一件裙子，又把袜子戳了一个洞，给女孩做成斗篷。就这样，夫妻俩推着女孩就出门逛街了。邻居们看到夫妻俩有孩子了，都过来看热闹，可他们从没见过这么奇怪的孩子，一直冷嘲热讽，好奇女孩是从哪来的。妻子懒得解释，推着女孩赶紧离开。时间过去了2个月，女孩已经慢慢长大，像翅膀一样的手不停地扑扇扑扇，想要起飞，可现在的她根本飞不起来。更奇怪的是，已经2个月的女孩现在还不会叫妈妈，并且连吃的东西都跟普通孩子不同。一个长着鸡翅膀的人类女孩，吃的饭居然连狗都不吃，刚吃完一个粗大的细蚯蚓，女孩又盯上了地上的蜘蛛，接着这味道就像你早上刚吃的大肠刺身。看来女孩的身体里还有着鸟类的基因。小美的名字叫小丽。这天，妈妈带着小丽来到饭馆吃饭，旁边一个拿着猎枪的猎人路过，妈妈吓得赶紧把小丽藏在洗手间，然后关上了门。等吃完饭再回来的时候，小丽居然不见了，只剩下马桶上的绿色高跟鞋。抬头一看，小丽已经挥着翅膀飞向天空。尽管妈妈对着天空大喊，可小丽还是越飞越远。或许是第一次飞翔，小丽心里非常紧张，翅膀也扑扇的没有规则。最后，小丽直接从8000米的高空落下，扑通一下摔到了一间屋子里。而一直找不到女儿的妈妈焦急地和丈夫2人来到车站，一起去南方找女儿。好在小丽摔在了床上，并没有受伤。这时，一个女孩走进屋里，发现了这个长着翅膀的小丽，她并没有害怕，反而还把她叫醒，和她聊起了天。2人很快成为了朋友，女孩还给她拿来吃的。第2天，2人一起来到森林里玩耍，小丽扑扇着翅膀，一下飞到了树上睡着了，可女孩爬不上去，只能在下面等着她。没多久，来寻找女儿的父母找到了这里，可他们抬头一看，小丽又飞走不见了。女孩长着一双大雁的翅膀，她飞到乌鸦群中，把乌鸦吓了一跳。为了赶走这个异类，乌鸦全体向女孩发起了进攻。刚学会飞行没多少年的小丽，直接被赶出了鸟群，从天上掉下，还好落在了小镇里最高的建筑上。村民看到落难的小丽后，马上把消防员找了过来。可等消防员好不容易爬到楼顶，转眼一看，小丽又飞走不见了。消防员也是一脸蒙圈，没搞懂女孩是怎么飞走的。为了帮小丽父母找到女儿，消防员跟着他俩一起来到森林里。突然，一个猎人拿着猎枪正在射击天上的小鸟，只见小丽的披风从天上掉了下来，刚好落在了井里。身为消防员的大壮有恐高症，于是小女孩自告奋勇，顺着绳子爬到井里寻找小丽的踪影。可女孩在水里找了2年，确定小丽不在井里。虽然没找到小丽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小丽还活着。在知道了大雁要飞越大海后，夫妻俩骑着摩托车，看着大雁一路跟了过来。在大雁群中，他们看到了小丽的身影，不过他们还是晚了一步，小丽已经跟随雁群，准备跨越大海。夫妻俩担心女儿体力不支，但也没有其他办法，不出意外的话，马上就会出现意外。小丽被海风一吹，直接掉进了海里。还好岸边的父亲看到了这一切，赶紧跑到海里把小丽救了上来。小丽终于回到了父母的身边。晚上，一家人高兴地吃了晚饭，还以为电影到此结束，可小丽还是朝着窗户不停乱撞，似乎还是想出去。夫妻俩看透了小丽的想法，也做了一个艰难的决定。他们来到草原上，2人对小丽做了最后的吻别，让小丽飞回大自然。虽然前方的道路会有坎坷，但是为了能回到自己的家乡，小丽还是勇往直前，不回头，一直往前飞。我是李子，喜欢的点点关注，我们明天见。